怎么看现在整个这个台海的局势？而且你看，现在这个从现在开始哦，老共另外一场军演又开始了，渤海22天的这个军演，然后去对抗那个环太平洋这个军演了哈。你怎么看整个像这样的一个局势？台湾怎么办？习近平自己说什么？最近是百年来的一个大变局。对。那是他的变局，为什么会产生对中国是个大变局？嗯哼，中国在习近平上台之前呢、啊，他二三十年的经济发展呢、啊，顺风顺水、啊，嗯，全世界的资金都跑到中国去了。那为什么习近平一上任啊，短短这几年以内啊，中国几乎变为世界的公敌啊？对，你看看有谁加入中国队，站出来挺中国的？嗯哼，我举个例子，捷克的议长到台湾来嘛？对。其实捷克的总统啊，捷克的政府原本是非常亲中的，亲近中国。嗯哼。习近平在2016年3月，嗯，去捷克访问，嗯，那是啊，中国跟捷克建交60几年来第一个国家主席去访问，嗯，捷克给习近平很大很大的热烈欢迎、啊。对。那时候是中国是经济大国啊，财神爷、嗯。哦。很欢迎。习近平去了，而且习近平当时跟英国、跟德国、跟欧洲主要国家都签了个什么贸易协定啊，干嘛去投资啊？对，中国多受欢迎啊！嗯，那在习近平才搞个2-3年，你先看看，现在全欧洲这些国家对习近平是什么态度？对，我是什么态度呢？我举个例子，嗯，蔡英文就职，中国威胁捷克不可以祝贺，不可以祝贺台湾，嗯。台湾捐口罩给捷克，他威胁捷克不可以感谢，哦，你说哪一个主权国家受得了？对啊，再加上捷克这个议长来，他其实哈，这位议长他是接任的，对，原本那位议长啊，就突然间喝了中共的不明饮料之后，身体就不好，就去世了，就去世。那去世以后哦，他的遗孀就他的太太就拿出一封信来，哦，那公开就中国写信。给这位不幸去世的前议长恐吓他，你不可以去台湾访问。哦，你如果去台湾访问的话，那我要报复你，要报复捷克的企业。哦，所以他实际他等下拿出来，嗯哼，哦，控诉中国政府的威胁。对，那捷克这个议长接任以后，他继续访问台湾的行程。对，偏要来。你越威胁恐吓我，越要来。嗯，而且他还跟那个总统讲，因为捷克这个总统啊。在欧洲是出名的，在这些元首里面呢，是最亲中国的。对，他特别跟他说：“我要去台湾。”越威胁我就越要去。那现在整个欧洲的对中国的看法，政治风向已经改变了。对，谁造成的？是谁造成的？对，就中国，他的习近平开始以后，他第一个挑战世界的原有秩序。对，然后他对台湾的这种态度啊，越让台湾得到国际的支持。你看美国现在把台湾拉得很紧，对，为什么？就是因为美国发现啊，你中国如果翻脸以后啊，台湾是很重要的一个伙伴，对，所以因此呢，台湾在这段期间呢，在国际上的重要地位突出，都是你习近平造成的，我们要感谢你习近平。嗯哼，所以中国会不会打台湾？今天中国打，如果他打台湾，不必付出什么重大代价，嗯哼，那么你跪下来求他都没有用。中国没有办法武统台湾，是因为他没有能力。对，在军事上啊，几乎没有人认为这个中国有实力去发动一场战争了。对，短期间的，就是说中国没有这个能力。嗯哼，那台湾就要继续保持跟中国这样一个距离，让他没有能力去做军事上的冒险。对，所以我常举一个例子了哈。你他总共什么状况下你会安全？嗯哼，是让你的敌人怕你还是爱你？你的敌人爱你，你会比较安全，还是你的敌人怕你，你会比较安全？所以台湾必须要维持一定的军事自我防卫力量。对。那这段期间呢，美国跟台湾的军事合作了，我看达到有史以来最高峰。对。谁造成的？就是你中国造成的。所以我认为啦，习近平现在他的地位啊，不是来自于国际上有人要去推翻共产党，共产党的威胁就是他内部的一个威胁。对。他。很不寻常的，他一再的强调不可以开第一枪。哎，我认为啦，他很清楚了哈。如果你是共产党内，你是习近平的对手，嗯哼，你要把习近平拉下台啊。如果万一发生什么军事上的冲突，对，那中国呢闹鬼，中国如果输了，那习近平就要下台。对，所以我就故意开第一枪。
如果我是从解放军的话，所以习大大也知道，所以怕啊，冲我的戏哈，因为你开第一枪，如果台湾反击或美国反击，你中国怎么办？对，因为你看《环球时报》以前是喊杀喊打，那最近说你也没在开第一枪哦，对，那国际上也很清楚了哈，不会开第一枪的不是台湾了，对，中国也不会开第一枪了，你用什么实力来开第一枪？中国最近把全世界粮食都快买走了，说不能吃美猪美牛，美猪美牛，中国最近买最多就它了。中国一个礼拜买一个订单呢，各位有没有看到？对，他买那个美国猪肉买10,000多吨，就台湾吃一年都吃不了，一年的量，他一个礼拜就给他买走了。哎，真的，中国就产生了粮荒，对，他粮食都吃不饱了，水灾，对，中国还有地方旱灾呢，还有地方有蝗灾，对，这种国家可以发动战争吗？对。哦，所以他现在，现在我觉得中国的内政问题其实是非常非常严重啊。所以如果还在讲那个什么中国要在附和中国的威胁论，我各位就看看今天捷克这个议长，他来也受到很大的压力啊。对呀，人家无所畏惧，而且他引用的当然就是甘乃迪对柏林人讲话的。你在现场吗？那种状况，就是面对。受到外来威胁的人所讲的鼓舞的话，所以在捷克议长的眼中，台湾就是一个受到威胁的国家。台湾人正受到威胁，对，他带来了鼓励和温暖。我记得香港发生事情的时候，我第一时间我就在我的脸书写：今晚我们都是香港人，大家就同样要有同理心嘛。对，一个人受到奴隶，我们全部都不自由。所以甘乃迪这个演讲是非常出名。那捷克这个议长他到台湾的国会演说，他引用这段话。表示他是有备而来，对，表示他非常清楚台湾的现况，对，从他来，他受到中国蛮横的威胁，他更可以体会，那你们台湾人会受到多大的恐吓，真的，对不对？他是一个民主国家，他连来访问都受到这样的一个中国的这样的来对待他了，还要什么？要让这个议长付出深重代价又来了，你又想把人家毒死是不是？所以国际上是这么看待台湾，我们怎么可以对自己没有信心呢？对，所以我觉得，我相信绝大多数的台湾人都非常对我们国家热爱，充满信心。所以我今天对国民党这种去给他抗议因为美猪举牌去抗议捷克议长我认为啦，你美猪问题怎么会去抗议捷克议长？对，是故意的吗？故意什么？我认为你是表演给北京看。你是对北京，你要对中国有所交代吗？你根本问不对题嘛！美洲议题关国际来宾什么关他们什么事？真的，关捷克什么事啊？然后捷克议长来的时候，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中国军机又飞来了？对，中国军机飞过来，共产党派军机来威胁，对，那国民党在现场举牌，莫名其妙，对，让台湾丢脸，我觉得。同样的啦，我们最大的问题也是自己的问题了。好，其实像国民党对美中问题，他应该要说了。欢迎民进党回到他过去，表示国民党你过去的主张没有错。你应该用正面诉求，绝对胜过你现在啊这样的谩骂乱骂。对，让今天让台湾在国际上丢脸了。我个人觉得非常痛心。如果你真的国民党是为了要表演给北京看，因为对中国有所交代的话。